各位朋友啊，中国人有一句话说，当你在家里发现一只蟑螂的时候，在看不见的地方肯定已经有一大窝的蟑螂了，对吗？这次呢，这个中国的中央机关报最高检察院已经发文啊，这个痛批这次苏州中院的 LV 这种素奶茶店的这个案件的荒唐的判决。那中国的网友呢，万能的网友呢，就是拔出了女法官，带出了一群中国的送棍啊，就是一群那个无良的律师。这群律师呢是助纣为虐，堪称啊这些海外的洋企业的这种买办啊，批量的这个起诉索赔中国的这些本土的弱势企业。来看看吧，我已经给大家揭秘过了，就是说代理 LV 的这家是原来中国司法部下属的一个法律援助中心改成的一个律师事务所。这个律师事务所的这个负责 LV 案的还是一位合伙人。这个合伙人呢被网友给挖出来了，这位律师啊20多年前就盯上了知识产权这块了。2002年的时候，他从中国质监局辞职，跑到深圳创办了一家律师事务所，专门干商标维权的活。那会儿国内没有几个人把商标当回事，他已经开始帮国际大牌在国内打假了。2016年的那场官司，他代理了 LV 告莆田假货，法院判了200多万啊，这个没毛病啊，因为纯属是模仿人家的包制假。同一年呢，又告了一家连锁零售店不正当竞争，案子入选了深圳年度10大知识产权案例。2021年再出手，广州电商维权这个就是广州电商的售假维权，又拿下了100多万的赔偿。到今年的6月29号，苏州中院的一纸判决炸翻全网，判赔了1030万，这是 LV 进中国以来拿到的最高单笔赔偿。这位大律师，哈尔滨理工大学工学学士，人大知识产权法第2学士，早年在国家技术监督局、深圳质监局干过，专门负责行政执法稽查。他既懂技术又懂法律，还亲手抓过稽查，整个的维权闭环被他一个人的关系全打通了。现在网友吵翻天，不是说判错了，是这位律师用体制内积累的经验，帮海外的奢侈品品牌碾压中国本土的小企业，前脚还在执法部门查假货，后脚就跳出去成了国际大牌的御用律师。这套路径的依赖太熟练了，有网友直接开骂，这就是内鬼啊！呼吁机关和国企停掉他们律师事务所的法律顾问合同。更让网友冒火的是苏州打官司这事儿，茉莉奶白的总部不在苏州， LV 偏偏挑苏州中院起诉。有网友质疑这是刻意的异地诉讼，利用不同地区法院的裁判尺度的差异来博取更高的赔偿，法条上不违规，但是老百姓觉得这个路子你走的也太精了吧，对吧？这个质疑就是说，中国传统的这花卉图案本身那几片叶子是中国沿用了上千年的审美元素，现在被判归属海外品牌独占。国内搞美术的、做设计的、开小店的，以后还敢不敢用类似的花纹啊？这条线砍下去，是本土美学的创作空间全给砍没了。那么关于中国的这一批洋买办律师，有一位中国法律界的人士透露说，我呀干了10几年这一行，后来就不干了。说呀，你以为只是钱的事儿啊？
LV 告中国商家的这个事儿啊，你以为只是钱的事儿啊？你太天真了。像 LV 这种大牌在中国挑律师事务所，不是看你多懂中国法，而是看你够不够西化。这个话让中国的网友立刻就懵了，你知道吗？这位干律师出身的网友他说，那些大牌挑律师事务所看的不是你懂不懂中国法，而是你够不够听话，够不够懂怎么替他们把规则玩到极致。这个律师事务所，这个律师就在中国玩了33年体制内体制外的这种配合这个刀子最快，捅的全是自己人。而这些案子在海外一律全输了，就在中国有这个体制内出来的洋买办的帮助下，有糊涂女法官的配合下，他大赢了。那有人问，那这个事儿就无法无天没人管了吗？这不是中央人民日报最高检已经发声了吗？还有中国的这些大 V 全都出来抱不平啊。比如说项立刚就说了， LV 在中国的起诉走的就是恶意诉讼，一个传统的图案，自己主要的产品就是香包，这也能判胜诉包括大额罚款对这个问题社会上有很多的讨论。他说，我自己在产业几十年的时间，亲眼看过很多企业的诉讼，利用诉讼打击对手，这是欧美企业经常采用的一种手段，用这种手段经常可以把一些企业扼杀掉。最为典型的案例就是苹果起诉了当时的台湾的手机 HTC， 经过多轮起诉，最后是 HTC 严重市场下滑，这个曾经在智能手机领域如鱼得水的企业基本上被赶出了市场。台积电在美国和中国大陆通过诉讼追杀中芯国际，把中芯国际的创始人张汝京赶出企业，很长时间中芯国际岌岌可危。这都是很熟知的案例，用的就是所谓的知识产权，为的就是打击对手，破坏对手的生存，破坏对手的市场信誉。这件事情美国的企业最得心应手，利用法律维护中国企业自己的利益，这件事情我们很少听到。中国的法律机构常常不是站在中国企业的一边，这也是业内的共识。太奇怪了吧？这个世界有没有一套大家共同遵守的公平公正的法律系统呢？从来没有，根本没有。国家之间的博弈就是靠实力，根本没什么法律。美国人抓委内瑞拉的总统有什么法律了吗？轰炸伊朗杀死伊朗的最高领导人有什么法律吗？美国人打中国的大使馆，在南海撞了中国的飞机，那是按照法律的吗？在美国通过法律对外国企业进行起诉，一定是以维护美国企业的利益为标准，挑出某一个判例，原来判10亿的赔款，现在变成5亿了，原来判2项资产侵权，现在变成1项了，这能改变美国的法律是维护美国利益这个大的格局吗？西方面对全世界能大规模的杀人的时候，他们就大规模杀人，能通过产品去占领市场的时候，他们就用产品占领市场，产品竞争不过的时候，他们就会把鸦片这样的毒品大规模的贩卖到中国去。打知识产权的官司就是维护西方的利益。什么时候有过公平公正的法律呢？大家共同遵守的吗？没有。宣传西方有什么公正的知识产权体系，是维护社会平等，这就是欺骗。这件事情过去没有，未来也不会有。法律的公平公正是对内的，是为了维护秩序。对外什么时候有过公平公正啊？对外就是利益，全世界就是丛林社会，相互之间就是利益关系，有过什么公平公正吗？全世界有过共同遵守的法律吗？人类共同遵守的就是利益关系，就是最终的实力，这个实力就是强大的制造能力，
和军事实力构成的基础。外国企业在中国所谓的专利布局，除了影响中国的立法，出了很多钱支持法律和知识产权的相关人士，这些领域有很多人在感情上都是倾向于外国的，因为他们是被外国人养着的，然后做了很多的恶意申请，跨领域的申请。法律界、知识产权界早就被渗透成筛子了。知识产权不是保护中国企业的，而是成为了保护外国企业的工具。这件事情全世界都很难理解，其实在中国是真实的存在。西方的法律体系是公正公平的，也会公正公平的面对中国企业散布这一套，就是帮助欺骗我们。西方国家的法律不为自己，那是天诛地灭。说他们的法律是公正的，他们都会去遵守，想骗自己就骗自己，不要骗大家。踢个球的判罚，总统都可以打个电话，这法律能不能被左右呢？在通信行业几十年，看到一次一次的大企业用所谓的知识产权官司打击竞争对手，还相信西方有一套公平公正的法律体系，也会保护中国的企业利益，宣传这些的一定是在骗你们。瞧瞧了吗？中国的大 V 看的是多么的透彻呀！中国的司法界被渗透成筛子了。点个订阅，下期再聊。